继续来看，这是高雄仁武的警方巡逻，查到一个无下安全带的驾驶，闻到有酒味，就甲做酒测，结果是超过标准防以上罚办。这个驾驶来解说讲，出门进前有来食胡椒虾，想袂到酒测袂过。咱伫遮要提醒咱的乡亲，毋是胡椒虾尔，像这个烧酒鸡、麻油鸡、甲姜母鸭等等，拢掺袂少的米酒。若是有食，上好毋通马上来驶车，或者是骑车，安尼较妥当。安全带爱好。查甫人驶车无下安全带，叫警察查来调查。这个时阵，警察闻到伊身躯臭酒味，不过查甫人讲伊无啉酒。是食虾仔就对啊。嘿，我食迄个，因为我家己做的迄个胡椒虾。哦。讲只是食胡椒虾，警察嘛是甲伊做酒测。0.28啊，有超过了哦。超过0.25。9月2日暗时8点多，高雄仁武分局执行巡逻检捕，抓到无下安全带驶车的查甫人说因为食胡椒虾正做酒驾。使用加有米酒之虾料理，以为酒精已退故，贪图方便酒驾，全案依讯后依公共危险。现行犯移送侦办。到底是安怎食胡椒虾酒测值会超过标准？如果觉得太干的话，再加点米酒。因为料理过程爱加米酒，查甫人食迄点可能加较济。另外，若胡椒虾做时会倒火，麻油鸡、佮烧酒鸡、姜母鸭拢需要加真侪米酒，所以食完了后，摕来拢也佮沾留酒精，甚至佮真侪人真爱食两啉海，食完了后来检看卖。结果酒测值竟然达到0.34，嘛是超标，佮这导入食一地看卖啊嘞。酒测值嘛达到0.36，同款超过标准。原来高单糖食物加发粉，就会产生酒精反应，所以食有酒精成分的食物，建议莫驶车或者是骑车，上好休困半点钟才去上路，较袂发生危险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